哎，哎呦喂，好恶心哦，我吓到，太恶了啦，走开啦，走开啦。好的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白。今天我们去了实况，我们没有要继续，我们今天要一个创新的一个生存。我们这一次的生存呢，叫做龙与城堡生存。对，它这是龙与城堡。然后这一个龙与城堡呢，里面会有一些它自定义的生物跟怪物。那但是其他的东西呢，都是预设的，就是它原本里面像是什么武器和那个什么一般生存是没有什么两样。好的，准备载入，载入之后呢，我们必须要先快点逃跑哈。所以呢，等一下大家看到画面就是。OK， 好，还蛮 OK 的，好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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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要先拿走一些基本的东西，然后就快马离开，快马离开，我先快马离开啊，不是不是，我要怎么上马 ？OK， 我先闪，因为这个附近呢，刚好就是有一只巨龙啊，对，它有一只巨龙，然后因为它是龙与城堡嘛，所以大家会看到前面那个是恶魔的城堡，所以基本上就是我们要攻破那一座城堡之后，我们才算是一个结束这一个系列的开始。那因为我们才刚开始哈，然后附近呢能够先躲藏的地方感觉不多，我们就先离开这里哈。因为我发现那个村庄好像有一条古龙在那里，骨头的骨啦，对。然后这边有一条冰龙在这里，我还是先闪了，再见，不要去惹它，我们就不会有事啊，不要有事。它那只龙的那个难度会比较高，请问这个地板这是什么？这是什么？为什么他会一直跟？他好像在跟着我走，是不是？这是什么东西？哎、欸，不止一个哎、欸，那是什么？很像是一坨，哎 ，don't know， 但是他会滚，他也在滚，然后他也在跟着我，什么意思？那是什么东西？我如果跑很快呢？有哎、欸，他会一直跟过来哎、欸，地板那个是什么东西？地板那个是什么东西？然后这里，哎呦，蘑菇小矮人，你们看，那个。这个小人在打蘑菇哎、欸，哎呦，谢谢，我知道你很努，我知道你很辛苦，但啊，好痛啊！这是什么东西？打他快点啊！他是马铃薯，他的食物是活的。OK， 谢谢，小精灵帮我，谢谢小精灵，谢谢小精灵，这是小精灵还在，好像还在打的样子。哦，谢谢你的食物，谢谢你的食物，我真的觉得这个时代真的是疯了，为什么连胡萝卜跟马铃薯都会动？哎、欸，有宝箱哎、欸，我看 ，OK。哦，谢谢，他跳过来了，呜，恶心，其实我种了胡萝卜自己也会变成这样子吗？这样子我还走开了，OK， 他死了，好 ，OK， 我捡到了几个马铃薯跟几个胡萝卜，我们先回家，我们没有家。我先找个地方落脚，好不好？我先找个地方可以落脚的地方。先不要理他们好了。哎，哎呦喂，好恶心哦！我吓到，太恶了啦！走开啦，走开啦，走开，太恶了啦！走开啦！等一下啦，这跟我想的不一样哦。走开！走开！他死！掉东西，掉没啊？有，他掉了，他掉了几个荧光粉，可以。请问那只骷髅是这个时代的东西吗？哎呦 ，OK， 他死掉。然后他有说哈，他这个世界呢，晚上呢，就是晚上呢会有很多恶心的东西。他劝我哈，不要哈，在晚上的时候乱跑，容易出现一些怪东西。请问这个宝箱是真的还是假的？哦，OK， 他是真的。然后请问他是树妖吗？树妖跟地精在打架哎、欸，好恶心的树妖哦！我不要理他，我要走了。我刚有看到啊，这边草丛，哎，小心一点，我不知道这是真是假，戳，哎，完了，马铃薯要来打我，走开 ，OK， 马铃薯死，走开，不要，我好像听到旁边的东西，哦哟，走开啦，哦 ，OK， 他死了，哦，谢谢你，哦，马铃薯，不要再过来了，你们到底是谁种的啦？这附近是不是有巫师啊？我想要再跑远一点，我觉得这边真的是非常不安全。我要先闪了，再见。我可不可以？我能跑多远算多？里面哦，森林里面有树妖哎、欸，我不要。Ouch， 好痛！我先放弃我那一匹马了。他很棒，我没有说他不好，他很棒。我只是想要找个地方落脚，我现在找不到，我现在有点可怜。哦，谢谢。那这个呢？我觉得这是假的。哦，就知道。它是假，因为我觉得它比较好像比较大的宝箱才是真的，这个比较小的好像都是假的，好痛！马铃薯，不要再，
我跟你讲，这个全世界的马铃薯都好像会自动导航一样，他都知道我在哪里，然后他就是一来就是会直接就是对攻击我干嘛的，这个应该是真的。有，他是真的，他还给我一个那个，叫什么？不死图腾，对我从来没用过，但是我觉得我应该放在这里，确保一下安全。然后它的保持度好像也有去做地图上的设计，它就不会让你饿这么快。对，它饿的那个程度还好。哦不，那个村庄好像有，龙哎、欸！完了！我要怎么安定我的东东呢？快速的盖栋房子，这是最简单的。但是我想要去，我应该可以绕过去，我可以绕过去。不要过来，这个冰魔神会不会打我、啊？会，好，快闪！他在平常不会动的时候就不会打人。对你如果不要碰他，他好像就不会。但是因为我手贱，我又白目，我就碰他了。他会动起来砍人。我们不要理他好了，我们走远点。这也算是一个小部落啦，应该也算是一个小部落。我想住在这边，请问可不可以为我租一间套房？可不可以？我就租一间就好了，我不奢求，我就住这。哦，看起来很棒哎。我住这了啦，谢谢，阿里嘎多，谢谢。哦，有一只龙啦，他想吃猪肉哦，他只是想吃猪肉，我们不要打扰他，我们先闪。我想要在这里挖一个小小的那个什么，空间，然后我们来种田，对，我们来种田。虽然这外面有很多奇奇怪怪的生物，我靠，对不起，我刚才骂脏话，哦，不要吓我。怎么会有骷髅兵呢？怎么会有？哦，为什么？什么东西？啊！等一下，好痛啊！为什么？他是打我吗？哦，我的嘞！他是打得到我还是？只是一个意外，哦，好可怕，要修。好，我们在里面这边挖一个空间出来，然后，看能不能种个田啊，干嘛的？我们晚上的话就尽量不要出门，但是晚上不做事，哎，这个是真的，晚上会有一些很奇怪的生物出来。他还就是那个说明书，就是有一本书上面有说，就是不可以，就是晚尽量啦，叫我晚上不要出门，对，因为他会很恐怖，对，我是不是应该听他的话？不要，我就叛逆，对我就叛逆。我在思考，我在想，但是我在想应该不会到那么惨。就是我想要种田的话，我长出来的蘑菇会不会也就是你们知道的跳起来变成会动的那一种？哇，这样会超麻烦的，我来算一下哦，1、2、3、4，然后从中心，所以我还要再继续往前挖。各位啊，我刚刚在挖到一半的时候啊，有一个东西啊，他走过来了，又是一个骷髅王，一个骷髅人呢、啊。你知道他其实刚刚有一只哦，他不是他的那个骷髅不是只有一种种类而已，他刚还有带一个带盾的跟一把剑的，他是一个战士骷髅。我的天，我有听到声音啊，但是我不知道在哪里。哦，嗷、哦，好痛哦！我怎么砍他、啊？哎、欸，不是，我砍不到、啊。我完了，好像不是这样打的，他啊！那只龙在看我。哦，先回家，让我做个有用的东西。他是在举盾的情况下，我不能挥砍之类的。应该是，我想一下我要干嘛。武器，我需要做一把武器，自保一下。然后我还要去挖铁。嗷！啊，走开啦，好痛哦！哇，这……啊！不是，我不要在这里开始哦。我家在哪里啊？我家应该再往前一点，我看到我家了。那一只到底要怎么打？我是不是也要准备盾牌啊？那一只好像应该也要准备盾牌哦，它不是那种随便你砍就可以砍的怪物哎、欸，它举盾的情况下，你要
你要隔挡，不然的话就是要回避吗？好、哦，他应该出来啦。哎、欸，这是我家哎、欸，你没有房子不会。哦呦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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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他死了，他死了！拜托麦克来啊！拜托麦克来啊！他给我什么？一颗铁力。好哎、欸，这个游戏机制真的是，这游戏奖励真的是给的实在是太棒了，太棒了！我热爱这款游戏，我热爱生存，赞！树妖，赞！赞！真的太赞了！好，嗯，不够。我现在在思考，我天花板上还有一大坨。OK， 先弄这样子好了，先弄这样子好，然后接下来我要想办法，我要想办法，我不知道有没有办法拿到铁，想办法。我要先回家好了，我先回家好了。这附近的东西实在是太奇怪了，我要回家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我们的《龙与城堡》的初体验哈，我觉得满满的模组味，我觉得满满的模组，我觉得蛮好玩的，我自己感觉蛮好玩，而且它的平衡做的还不错，不会到太难啊，但也没有说到很简单。对，你们有注意到？你看它的血，你们注意到它血的方向有没有？它是会左右左右的哦。它会左右左右的飘，它不是只有同一个方向而已哦，很不错哎，很不错哎，哦，还不错，不知道大家还喜不喜欢？希望大家还可以对这个系列按个赞。那如果说你有按赞突破个3000或5000的话，我会继续拍它。我觉得这个，我个人觉得还不错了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好了，那么就这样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回再继续在我们的龙与城堡之中生存活下去吧，拜拜。